着泥泞与水流，空气中还有一丝丝沼气臭味。清晨五点钟，天才刚透亮，就已经相当闷热难耐。然而，有一群人已经在茂密的之间穿梭，想找出红树林的减碳方程式。时间要准备到了，可以准备开盖子，二氧化碳好了，甲烷好了 ，N2O 好了，都好了，都好了。对，它那个气体是直接会从这边输到那个气那里。对，就这两条管子，一条是抽气，一条是送气，它会循环，然后进到仪器侦测这样。一个个圆形透明罩子搜集的是红树林释放出的气体、二氧化碳、甲烷、一氧二化氯。团队紧盯着数字变化，二氧化碳浓度也是600多，有点太高了。面对全球暖化，全世界都在找解方。红树林之所以备受关注，因为它是超强的吸碳高手。为什么它的会这么强？第一个，因为河口它大概都长在沿岸河口，那个有机物营养本来就比较多哦。然后再来是因为它长的环境需要有一点海水，那一般的植物进不来，就是没办法生长在环境，所以只有红树林植物能够长，所以它有优势，所以营养多，它又有优势，它就长得快。如何把二氧化碳锁在土里，其实就在植物的一吸一吐之间。植物吸收二氧化碳会进行光合作用，而光合作用后的这些植物死亡之后遗留下来的枯枝落叶，无法被微生物分解，就被封存在土壤里。不去扰动它，可以维持十几甚至上百年。而像红树林这样储存在海洋生态系统中的碳，就被称为滨海蓝碳。蓝碳三宝，固碳效益最高的就是红树林，每年每公顷可以吸收20到30公吨的二氧化碳，而岩沼生态系统4到10公吨，海草床则是3到5公吨，被认为是未来拯救气候变迁的大将，因为它的固碳效率是森林，也就是绿碳的6倍到10倍。其实第一个减碳绝对不够，第二个就是还要发展所谓的这个负排放科技，就是直接从空气中把二氧化碳移除。美国国家科学院今年就发布了一个那个，就是海洋碳汇的研究议程建议书，它就是要倡导说，我们人类应该开始设立一个研究的那个时程表。光说数字很难想象蓝碳到底能做出多少减碳贡献。中兴大学生态系林信柱教授率团队多年盘点台湾蓝碳的总面积，发现海草床面积最大有7500公顷，红树林681公顷，岩沼188.33公顷，总计8369公顷的蓝碳，一年可以吸收59813公吨的二氧化碳。而以台湾每人每年碳排12公吨，大约可以消除5000名台湾人一年的碳排量，也许我们可以称今年就是所谓的蓝碳元年。尽管九牛一毛，台湾四面环海，蓝碳潜力无穷，但这样的宝藏并不是毫无缺点。像是红树林种类之一海茄冬，分解之后会产生甲烷、氧化亚氯等温室气体，因此呼吸根越多，碳排越多。过密不止不利减碳，水流减缓还会增加城市的淹水风险。根据研究，一平方公尺内种一颗海茄冬，或者是3颗水笔仔，能达到最佳的碳存量与生态平衡。不过，以记者实际到达的关渡以及新屋红树林区域，有些却是超标2到3倍。要清是很容易清的哈，你看，你可以拔看看，我觉得应该不是太难拔。你看，这样就拔起来了。所以这个其实就是哈，我们在维护这个密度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大的树留下来哈，但是这些小苗哈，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拔掉哦。那这样就可以维持它的密度。有效疏伐才能达到固碳最大效益，但台湾目前还没有系统性的整合做法。大部分的实际上的第一线执行可能会透过地方政府跟地方的民间团体，甚至于企业投入的方式去合作进行，能够把这个蓝碳富裕生态系做起来之后，可以对2050的近零排放达到一定的贡献。
在我身边比我身高还要高的，这个就是外来种护花迷草。它在2000年的时候入侵到了整个高美湿地。虽然它的固态能力呢是一般草泽植物的3到4倍，但是由于它太过强势了，所以慢慢对这里的生态系造成影响，进而危害到了高美湿地的盐沼环境。长得比人高，外形有点像稻米，微风吹来摇一身姿好浪漫。但这样的美丽植物竟然是湿地杀手。那大概是1970年代那个中国大陆把它引进到上海做固碳物体哦，然后大概2000年的时候我们在台湾也发现哦，那刚开始它面积不大，那后来虽然说台中市政府有在清除这个护花迷草哦，大概每年都有清除一定面积，可是可能方法不对哦，因为你越清楚它可能这个种子可能飘得越远。滨海蓝炭不止红树林，盐沼生态系也面临危机。护花迷草耐盐耐淹，根系可以深达地下土壤60公分，单株一年可以繁殖几十株到上百株，其他植物根本无法与它竞争。高密度的地下根茎排挤了招潮蟹、弹涂鱼等底栖动物的生存空间，就连水鸟也无法在护花迷草间觅食，对于动物来说成了名副其实时的绿色沙漠。而目前高美湿地1号堤外护花迷草覆盖面积已经超过7公顷，所以大概在20年吧哦，你可能这个如果我们没有做清楚的话，那个云林管草的分布可能会慢慢被这个护花迷草取代。红树林需要的是疏伐管理，盐沼生态系有外来种入侵，海草床则是生长过程容易受到海温变化而缺氧较不稳定。2014年就曾经发生东沙海底一望无际的海草床大量死亡，我们的镜头也跟着研究团队前往垦丁进行监测。透过水体里面排放出来的二氧化碳跟甲烷到我后面的那个气象分析仪里面，对，那我们每一个就是测量时间会大概抓7分钟。从湿地到海上，伸手不见五指的夜晚，采样难度大大提升。所以我们一个样点大概会有2个小时的作业时间。在海床随波逐流的海草被称为蓝炭制造机，但是变因很多，不止四季，白昼也有不同的变化。幸好定期监测没有带来坏消息。一格一格我们会有一个分数，这20年来哦，那么我们监测的结果大概没什么太大的变化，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事情。台湾四面环海有先天优势，除了富裕蓝碳生态系，必须积极着手打造的是碳交易机制，因为台湾的企业现在还是无法在国内购买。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次碳权取得，能够把未来5年奇美实业的同仁上下班通勤所产生的碳，跟我们可能因为商务上的差旅，我们需要去出国去会产生一些碳，我们希望能够自发性的透过这一次的碳权的取得来综合掉这些东西。2022年4月，奇美宣布加入新加坡的全球碳权交易平台 CIX，成为台湾第一家在国际平台完成碳交易的企业，总计购买10000吨的碳权，来自柬埔寨与秘鲁的森林自然保育区。你要制造差异化，以前可能透过产品的特性、产品的品质。以后你要做差异化，可能更大的一个能量是要来自于你在 ESG 这些面向上面的努力，你有多少的成效。除了奇美实业，记忆体大厂华邦电也在同年9月加入了 CIX， 购买来自巴基斯坦的红树林碳权，这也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蓝碳购买项目。减碳方法百百种，除了发展绿电、节能、种树、废弃物管理，买碳权来抵消碳排放也是最热门且新兴的方法。只是许多人不禁要问，台湾森林资源丰富，也有沿海的蓝碳生态系，为什么国内企业都要到国外去买碳权？台湾的森林碳汇每年新增大约2000万吨，而这当然不包括所谓的蓝碳。而说到台湾的碳交易，其实早在1998年就已经开始规划了，甚至有相关的法规，但是一直到现在都迟迟没有办法建立自己的交易平台。这其中最关键的原因就在于管理机关。
也就是环保署呢，它是它的执掌就是做碳权的管理，包括我要发多少碳权给你。可是交易是产生的金流，金流这个部分就不是环保署的执掌，因为金管会没有去涉猎到这个产生的市场的这些活动的一些这个安排或者是法制的安排，所以基本上碳权在台湾就没有办法做起来。碳权通常以一公吨排放量来计算，核发单位有各国家、联合国，还有具有权威的自愿性市场。以新加坡 CIX 来说，就是国家投资公司代码席和新加坡国家交易所邀请了星展银行跟渣打银行四方一起成立运作。但台湾的碳交易向来是环保署执掌，金管会并无涉猎，交易上产生的金流还有碳税、碳费等制定，目前相关法令都还没有制定完成。申请碳权的这个方法学里面，我们是有一个是种树的这个方法学。那至于说蓝碳啊，或者是土壤碳汇啊，那这现在是都没有。那现在在国内可能没有办法申请到环保署的碳权，他就要走国际的这个申请的碳权的方式。过去只是减碳还简单，但若要达到2050净零目标，光靠每个国家自己做恐怕很难达标。而全球碳权市场爆发，2022年总价值已经达到了$2700亿，渴望成为未来世界最大宗商品。公司的角度是乐观其成，可是当我们也能够期待说，我们整个布局是能够是以全球的碳权来满足全球的客户，这样子的方向才能够走得长走得远。然后甚至我认为还有一个很大的意义，就是我们可以政府或是企业在外面做国际贸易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宣示，告诉别人说我们台湾有一个普世接受的碳交易平台。迈向零碳时代，越来越多企业讲求的是环境永续上的门当户对，减碳力等同竞争力，已经是全球都得面对的全新考验。八大新闻撰文林博智、张永龙采访报道。吃八位，玩八方，锁定八大民生新闻，记得按订阅，开启小铃铛哦。